好，为您插播一则最新的消息：新北市贡寮区有大型的货柜车，疑似因为大雨加上风势强大，整个翻覆到了路边外侧，险些落海。还好是没有人受困，详细的事发原因有待厘清。现场状况连线给记者魏文轩。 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呢是一辆货柜车整台翻覆在山坡的半山腰上面，差一点落海。那警察人员获报派吊车赶到现场抢救，但因为整台货柜车是翻覆卡住的情况，导致现场的救援有难度。警察人员已经派出消防车和救护车要待命。那事情就发生在贡寮区龙洞湾的佛珠岭的下坡路段。那根据了解，疑似是因为凌晨开始呢大雨不断，再加上风势强大，看不清楚路面，才会导致意外的发生。那目前掌握到的资讯是，司机仍然是受困在车内的情况并不太乐观，那还在抢救当中。但到底货柜车为什么会翻覆，还在厘清当中。以上是最新情形，主播。